OK， 老师按讲喺土君房蛋房地了个答案对哦。25，鸟鸣见王维。鸟鸣见王维。人闲桂花落，夜静春山空。夜出惊山鸟，时鸣春涧中。OK， 讲呢，人闲桂花落，夜静春山空。夜出惊山鸟，时鸣春涧中。你讲里面下大，多少是下大，上大广东又讲哦。人闲桂花落，夜静春山空。月出惊山鸟，时鸣春涧中。OK， ต่อไป翻译อธิบายนะแปลภาษา我闲坐在桂花树旁，听到桂花轻轻飘落的声音，今夜好宁静，连一句充满虫鸣鸟叫的春天山谷也显得十分空旷。突然间，明亮的夜光惊醒了沉睡的山鸟，不时地在山涧中鸣叫着。ทุกคนต้องอ่านเรื่อยๆฟังเรื่อยๆOK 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